大家好，我是秋哥。那今天匹兹堡又下起了雪，这一波雪大概会下今天一整天吧，据说7、8点就会停了。那狗狗的话呢，今天应该是它洗澡的日子，那我们决定按照原定计划，大概在晚上的时候就会帮它洗澡，因为时间到了，它很脏了。不过可能就是下午，带它出去玩一下，带它玩雪，玩完之后呢，晚上洗澡，这是一个我们目前的规划。这一集就是记录我们狗狗洗澡的一天到底是怎么样呢 ？Go！ 你看它的毛头。小帕呀，好，各位，我们要来梳毛。那帕帕亚最喜欢在它的垫子上面坐着给我们梳毛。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喜欢，可是我们都会在这个区域。那为什么我们要梳毛？第一个它牧羊犬其实本身就有很多多余的毛，你就要把它梳掉。好，第二个，因为我们今天准备要帮它洗澡，那如果你梳毛的话，就比较不会有那么多多余的毛在你的浴缸里，然后不会塞住你的浴缸，然后也比较不会打结啊，因为不会有那种多余的毛缠在一起，所以我们通常就是这样，帮它梳，帮它梳。其实我们刚刚已经梳很多，我们已经梳很多起来了。它梳毛可能狗狗会痒，你知道吗？它就会有一些奇怪的反应，太奇怪了。呀呀！胸前也要梳，可能太刺激了，你知道吗？刺激它的这个皮肤。像这种牧羊犬这么多毛，皮肤很少被刺激的。怎么了？卷款潜逃？哦，大甩特甩！不要乱吃。它有时候会吃自己的毛，有点怪怪的。好，然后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梳子啊，左边就把卡住的毛弄起来。这个梳子不能太长梳，因为它比较强效一点。然后也是一样的道理。你坐好，好，你就这样梳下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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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梳下去。梳下去，哇，好像已经有很多阿萨布鲁的毛出来了，然后这个就可以这样把它推出来，蛮方便的。可是这个比较强效型，所以不能太常梳，知道吗？又翻过来了。他不要了，他要，他不要，他要。Good girl，good girl。而且梳完也会毛比较柔顺啊，比较漂亮。它现在有时候常常会打结，在它的耳朵后面的这些毛。好啦，其实我觉得今天梳这样差不多啦。我们到时候洗完澡还会再帮它梳，稍微梳一下。好，就是这样。好，那刚刚梳完毛了嘛？那我们现在就稍微修剪一下它脚底的毛。你看它脚底都会卡一些有的没的东西。好，那我们你看它这边会有一些多出来的毛，那我们就把它剪掉。这样，剪掉。Good girl， 拍它。然后把这个脚缝这边它也会有一些多的毛，大家有没有看到啊？这个多的毛，那就把它从脚缝中抠出来。这些也是多的毛，就把它剪掉，剪掉，剪掉。狗狗剪指甲这种东西，对不对？它一开始它当然会挣扎，尤其像小狗的时候，你觉得它指甲长得很快，要常常剪，那你就要
循序渐进的慢慢训练它。任何的训练都是这样的，就是你要慢慢的训练假如说一开始，像我们刚刚一次剪4只脚，可是一开始我们可能甚至剪1、2个指头就好了，对不对？那他愿意给你这样，摸，给你这样剪的时候，你就要给他零食，要给他零食啊，给你吃，给你吃，给你吃，然后他就会越来越可以接受你摸他的脚啊，然后帮他剪指甲之类的。不过他们本身还不是真的不是很喜欢剪指甲那种声音，还有一种恐惧的感觉。不过像我们的狗已经算是蛮配合的了啦，对不对？狗，你已经蛮配合的。好，那就是这样。那它的像我们剪毛的部分，我们就只有剪它底下这些可能比较容易沾到脏东西的毛啊，或者是一些脚缝的多的毛有的人就会把这些其他的毛都会修然后那就是美观的部分啦。还有屁屁的毛，有些澳洲牧羊犬没有尾巴，所以它屁屁可能比较容易沾东西。可是我们的尾巴算是还蛮长的，跟它只有短1节而已。它的那个本来应该可以长这么长吧？不过它就是算蛮正常的，所以我们也没有特别修剪，因为就是这样自然就好了。那牧羊犬不太需要剪毛啦，像贵宾那些比较需要去美容什么的，可是我们的狗就不太会，是不是狗？它现在比较累了，因为我们就是当然我们刚刚讲它就是脱敏让它不要那么敏感，你就要摸它的脚，对不对？然后给它食物吃，然后就剪一点，然后就给它吃很多零食，它就会比较开心。除此之外的，就是你在做这种训练的时候，你最好是让它比较累的时候，它就会比较没那么反抗，比较没那么敏感。那这样你的训练就会比较顺利。所以包括洗澡也是一样，所以我在一直跟它玩，然后它就会等一下就很累，然后就会让我们乖乖帮它洗澡。它也越来越喜欢洗澡啦，我觉得。好，那我们差不多再去玩一下了，就可以去洗澡啦。好，那我们现在要出门了，我们要带狗去雪中打滚一下，然后我们就去楼下的专门洗宠物的。像是一个小浴室一样的地方洗狗。我们本来是都在家里的浴缸洗可是狗的毛会弄得浴缸全部都是，有没有墙壁？然后还有水管会堵住，它的出水口会被狗的毛堵住，所以我们就还是去这个专门洗狗的小浴室、小房间来帮狗洗澡。走吧 ，Go！ 来，这。这雪刚下的还很蓬松，有没有？这个就是洗狗的小浴室哦。那这个就是我们公寓的洗狗室。那它小小一间的，可是基本上该有的都有。像它有一个洗狗的台子，这样你就不用一直弯腰。然后这边有一个像是吹风机的东西，可是其实它的功能比较像空调，就是会吹一些热热的风，让你假如吹狗的时候可以吹风机加这个双重加速吹狗很快。然后它就有莲蓬头然后有一些给你扣狗，让狗不要乱跳的。然后还有这边有洗毛的这个清洁剂，有牛油，就是假如你狗狗的脚会皲裂的话，需要一点牛油去补那个空隙，对不对？然后还有一些其他不同的，就是洗狗的这种清洁剂。那我们应该会用我们自己的啦，就不要用他们的。好，那就是这样，然后我们就要准备开始洗我们的狗狗。开
感觉这样是可以的。我这样会不会太烫？好像可以哦，这样可以啊。好，弄湿弄湿。好，很棒啊！然后我们狗每次洗澡的时候都有一点海带味。海带味。对，它自己的味道啊，它的脏污的味道。澳洲牧羊犬就是它是 double coat， 所以它会外面的毛比较防水，你要花一点时间去把它整个人弄湿。身体越长越大，我们冲湿的步骤要越来越久。看它里面都还是干的。狗，你不要一直出来啦！回去，take care。take care， 就是你不要让它有阴影，对不对？循循善诱的一样，洗一点就给它喂一点零食啊，它就会越来越接受洗澡这件事啊。像我们的狗狗喜欢洗澡的部分，它好像蛮喜欢自己干干净净的样子。虽然它其实平常是蛮脏的，它没有在担心这个脏污什么的，就是冲下去玩。不过它还是蛮喜欢干净的。我通常头就是不会给它直接冲下去，稍微用流的把它流过去，然后小心不要把水弄到它耳朵里面。你翻面了，狗狗。嘴巴啦，嘴巴。好，我们刚刚把它弄湿了之后，开始上泡泡，上泡泡。哇！天哪 ！Oh no！ 意外事故，狗狗造成的。那我们就开始上泡泡。要把它把它好好的都上好泡泡。它的毛有点防水，所以这个泡泡不是很好上到深处。这一瓶很快就用完了。有一种莲喷头，就是可以加清洁剂在里面，然后它喷出来的水就是会有泡泡，所以它就有一点水压，然后直接产生泡泡，让它可以洗的比较快，比较深处这样。那应该蛮多宠物店是用那一种的，那种蛮方便的，不过我们这边没有，所以你就将就吧，将就吧。我们洗一只狗。大概洗的部分大概花半个多小时吧，我想。吹的部分花可能快1个小时。狗就是这么难吹，因为你可以想象它外面是防水的，然后里面假如湿了，它其实是你要吹很久才会干的。各位，那我们泡泡上完了，这只狗今天非常的乖哦。Good girl， 爸爸呀。Nice job, nice job. 好，那我们现在就要把它把泡泡冲掉。那我们洗的部分就可以大功告成了。那冲的部分也是要花一点时间啊。那我开始喽。你看很难冲，因为这个 double coat 就是非常的顽强的毛哦，这样可以帮助它们。在野外，或者是反正在户外的时候，可以抵御外在的环境，它们可以保暖，可以防水，这就是它们存活的关键。宝贝 ，Good girl，Good girl， 好，洗屁屁，还有洗尾巴，它尾巴也很多毛啊。
我今天是穿防水的鞋来洗狗，不然就穿拖鞋吧。可是外面现在冬天下雪，所以穿这个防水的靴子。这个2年多前买的，想说冬天会常用到，其实还好，因为你穿普通的球鞋，你不要在外面一直走，是还好的。来，狗狗，哎呦，你的脚掌很可爱哦。好，我们现在赶快把狗擦干。宝贝，甩，甩，不甩。宝贝，甩 ，nice，good girl，yes， 宝贝，甩 yes。good girl，good girl，啊。好，感觉好像可以把它搬过来一点，对不对？宝贝，来。这样才有最高吧？还是没有？你说啊，你说。好 ，good girl， 宝贝啊，甩 yes。那我们现在就要把狗狗吹干。那我们就是有开那个会吹暖风的风扇，还有吹风机，来一起双管齐下，看会不会吹得快一点。这吹要吹非常的久啊，因为它双层毛，难湿难干，就是这个样子。你看它很湿，一根一根的。这个宝贝 ，yes。看我手上都是狗的毛，所以我们才需要做一些这个梳毛的动作，不然就会更多，非常的可怕哦。我们的狗算是蛮喜欢吹毛的，因为吹毛的话，我们都会一直称赞它，然后它就会有一个有点虚荣心，觉得很骄傲的。我好喜欢吹毛哦，因为我会变得很好看，我都会一直称赞它。哦 ，yes， try yes， 对呀，我就会一直称赞它。哦，你好像林志玲哦，你好棒哦，你是倾国倾城，你是环肥燕瘦，你是顶级美女，对不对？绝代双骄，出水芙蓉，出水芙蓉，还有这个不知道，反正就是很好看哦，狗狗。很好看哦，狗狗。你看它越来越蓬了，我到时候会变一个超级大蓬狗。那我们吹的差不多了，等一下就是我们回家之后再把最后的有一些还一点点湿湿的，还有脚的部分就把它吹干，然后这一次洗澡就可以大功告成了。那我们刚刚在吹毛的时候，我们就想到，有一个很有趣的这个小知识可以分享给大家，大家可以猜猜Yes, good girl。就是这个
狗狗啊，帕帕亚本人它的皮肤是什么颜色的呢？请大家猜猜看。我要公布答案喽，3、2、1，好，就是它毛黑色的部分啊，这个地方它是叮叮叮叮叮，找不到，要怎么样才能找到？找不到皮肤，有了，公布答案，叮，是蓝色的，它是蓝色的，有可能是毛囊的颜色，你知道吗？然后呢，它咖啡色跟白色的地方就是皮肤色的，它是皮肤色有点红红这样皮肤色的颜色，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好，这个就是关于澳洲牧羊犬有趣的事实。那只限定黑3色，其他颜色我没有养过，所以不知道。各位，这就是帕帕亚真实的样貌哦。为大家来一个365度，365度是360度加5度的一个全景，好吧？Good girl。他已经没有耐心了，他已经努力很久了，对不对呀？乖狗狗 ，Good girl。爸爸 ，Yeah，Good girl。爸爸 ，Stand。Yes，Good girl。Stand。Good girl。你太靠近它了，看不到。他没办法，他身体很长哦。好，各位，这就是我们帮澳洲牧羊犬帕帕亚洗澡的一个简单的纪录片。那我们大概3个礼拜到1个月会帮它洗一次澡，看它脏不脏。那一次大概1-2个小时吧，就是洗然后加吹，应该要快2个小时。那帕帕亚越来越配合了，因为它长大了，它变成一个越来越成熟的狗狗了，所以越来越喜欢跟我们配合。好，那这一集就是这样啊，那请大家继续支持秋哥与阿瓜的频道，我们下次见，拜拜。